小兰，救命！你我兄弟一场，我给过你机会，如今即便是让我杀了你，我也要复活我的莲儿。飞燕，我不会让你伤害小兰的。 你愿意为了他背叛我，我也愿意为了我的莲儿，当今金冠尘土。飞燕，停手，除非从我的尸首上踏过去。